接受這種意外。你讚我天生可愛，不願看着我離開。同伴也話我傻，喜歡受創，寧願情敵在想我。人天生根本都不可以愛死身邊的一個，無奈你最夠刺激我，凡事也知道我幾多黑心的教唆，我亦捱得過。來煽風來點火就擊倒我麼？誰戀愛就多障礙，死性我不想改。如我沒有你的愛，我沒法活得來。情人的存在是我從來都自在，難在我拱手讓愛。點解要咁啫？點解唔可以咁啊？